NSYNC 康嘅新歌《Blue Monkey》笑住唱出玩世享乐嘅人生态度，但系究竟同蓝色马骝有咩关系呢？因为 AK 熟口，因为马骝天生就甩绳，咁点解马骝又要系蓝色呢？今日言语治疗就同大家讲下《Blue Monkey》嘅歌词同埋背后嘅意思啦。未去片之前，记得 subscribe 啦。原来 Blue Monkey 蓝猴是来自某个 New Age 的历法，叫做十三月亮历。坊间很多人叫这个历法做星际玛雅十三月亮历。那发明那个是星际人还是玛雅人呢？原来是美国人。这位时间法则基金会的创办人 Dr. Jose 最深研究各种传统的玛雅历法，然后就发现这些历法蕴藏住共识性，还有宇宙的能量，总之都是 New Age 东西啦。那 Dr. Jose 就借用玛雅历法的一些符号和规律，创造了十三月亮历，在新心灵的角度带给人启示。但是十三月亮历都引起不少争议，例如有玛雅的考古学家就反驳，十三月亮历和传统的玛雅历法计出来的日子有很多矛盾，甚至曲解了玛雅传统文化符号的意思。信不信由你了，不过想继续研究 Blue Monkey 的话，我们就姑且顺住这个历法先，再继续看下去了。Blue Monkey 是十三月亮历里面二十个图腾之一，而它的原型相信是来自其中一个借用回来的传统玛雅历法，叫做卓尔金历，一年有260日，由20日的周期重复13次组成，而这20日每一日都有它的名字和对应的字符，第11日就是叫做 Chuan， 希望我没读错啦。它代表的自然事物就是 Howler Monkey， 中文译做敲猴，顾名思义就是敲叫的猴子了。敲猴甚至是陆地上最吵的动物，一起听下它有多吵。你好啊，嘈吵猴。那马骝吵是一回事，但是蓝色又是哪里来的呢？那就要看回十三月亮历的20个图腾，它们分为红、白、蓝、黄四只颜色，分别代表启动、净化、蜕变和收获。那这20个图腾种类都挺多元化的，除了红蛇、白狗这些动物之外，还有红天行者、白世界桥、蓝风暴、黄种子等等。我们又看看蓝猴是什么意思。蓝猴象征着游戏的本质，他们玩不是为了无目的地骚扰人家或者放空，而是在规矩里面见到真实，在幻象之后自在玩乐。那游戏的本质是什么呢？做任务过关、打怪升装备，还是货金拆手抽啊？亦或游戏的本质就是想玩尽情玩？游戏是有输赢的，但是蓝猴纯粹喜欢玩，享受玩的过程。游戏也有规矩，但是参透了各式各样的规矩之后，蓝猴更加想做到跳脱生活的限制，正是 Blue Monkey 这首歌想表达的意思。如果可以不要那么严肃，保持小路仔的率性，那世界上每一个角落都是乐园。既然人间就是游戏，不如尽情游戏人间啦。如果你都想知道自己天生是不是一只 Blue Monkey， 就可以去 description box 的这个网站查回你的生日，即刻用 AK 做例子啦。它是1992年10月16号生日，入完生日之后再碌落少少就会见到这个星系印记组合盘。那 AK 的主印记呢是红龙，即是它最主要的特质，最与生俱来的能量，就是象征开创和生命力的红龙。而它挑战扩展那格就是蓝猴了。挑战扩展的意思就是这样东西未必是一个人最自然运用到的能量，但是如果学得识这样东西，就可以帮助我们走出 comfort zone， 扩展自己的生命，到头来就可以滋养主印记的力量。
即是说呢，男猴的特质对 AK 来讲未必是他天生最熟悉的力量，是有点挑战性的。好巧合地 Blue Monkey 歌词的 Bridge 就有一段讲 AK 曾经都有很绷紧、执着、不懂得享受快乐的时候，不过静心一想，又发觉生命有它美好的一面，与其将时间浪费在脑入面打转，不如试下在现实向前行一步，走出内心的困境，把握每个当下啦。值得换气氛就可以一起跳舞。希望这段片令你对 Blue Monkey 这首歌有一些新的体会啦。喜欢这条片的记得 comment like share 啦。我们下条片再见。